从创造到摧毁沙坛城的哲学理念，清晰表达了佛学的宇宙概念，一切自性皆无常。因此，贪爱执着是导致轮回苦恼的根本原因。相反，净化妄心，唤醒证悟其本然的自性、佛性，此时就不再有创造和摧毁。藏传佛教中的曼荼罗，广义上代表着整个宇宙，其中须弥山，藏族人认为位于现时西藏阿里地区海拔6638米高的冈仁波齐，是誉为世界宇宙中心的须弥山，位于其中心，周围环绕着4大洲，被认为是所有宇宙的核心。从象征意义上，它不仅仅是佛本尊或空行母居住的天界居所或曼荼罗宫殿，事实上，它对于金刚乘修行者来说，在概念制修行上具有至关重要的实用价值。曼荼罗有多种形式，有平面的，也有立体的，通常呈方形，由4边4个方向的门通往空间，内部有几层冰通向位于中心的神圣之所。二为平面的沙坛城通过图形组合来代表不同的层级区域，这些图形区分了不同天人居住的空间，以及本尊所居住的中心顶层。制作沙曼荼罗是藏传佛教的传统仪式，尤其在特殊而重要的法会活动之前。制作过程始于诵经和念诵真言，通常至少需要4名僧侣从中心向外，在曼荼罗的每一侧进行创作。完成一个曼荼罗可能需要几天到数周的时间，具体制作时间取决于它的复杂难度，同时需要保持安定的专注力和一丝不苟的步骤。传统上，将天然彩色石头压碎，然后用小铜管、漏斗和刮刀，但有些传承直接使用手指当工具制作，将沙粒铺放于几何图形的网格图案内。这些图案经过仔细测量并按比例以佛像或本尊的特定的曼荼罗图绘制。最后，沙坛城以宗教仪式进行摧毁，所有彩色沙子元素按特定顺序被刷除，直至整个坛城被刷掉。五彩缤纷的圣沙混合后变成灰色，被收集起来，并进行另外的仪式撒入河流，回归自然。与此同时，在创造坛城过程中激发出疗愈磁场的沙子，把正能量传扬至世界，造福众生。以下片段为西藏那曲地区所现尼玛林寺制作沙坛城的历史记录。尼玛林寺是尼玛扎巴传承的分寺寺院，这沙坛城艺术已经有超过330年的历史，由第一世伏藏大师尼玛扎巴至今仍保持着传统工艺手法。该影片由一位匿名人士发布于社交媒体平台上，经收集并进一步修剪编辑而成。出世到入世，传承有了烟火气。向善是人间事，守正是养心人。服役的演变，一沙一石皆有情。一灯一盏是心传。笃定的求索，传承之道。作为尼玛林寺坛城沙画传承人，我走到一个全新的时代。
我的师父曾说，世间事妙就妙在变化万千。坛城沙画这门手艺也是这样的。那曲所现的帕俄贡村生活着这些与众不同的古老手艺传承人。说他们与众不同，是因为他们不是普通的牧民，而是寺庙的僧人。说他们与众不同，更重要的是他们担负着一门手艺出世到入世的责任。坛城，通俗地说，就是佛的家。在翻译这个词的时候，为了让大家更直接地明白，是煞费了一番苦心。为了更加形象地让人接受坛城的寓意，更是演化出包括铜柱、沙器、木雕和手绘等多种形式。这座坛城现在已经成为了一种精致的手工艺术。这门手艺的精妙之处在于一气呵成，既是一种磨练，也是一种修行。一沙一尘，一花一境，是修行，更应该是一种大爱。我们现在面临的挑战，一是如何传承，二是如何融入时代。我们认为，这两个问题并不是一对矛盾，相反，它正是一个机遇。加琴尼玛林寺的坛城沙画从印度北传而来，历时300多年的传习，